你好，在阶梯后面时，有一个白影飘过去。他的视觉年龄约八九岁，黑发、柳眉、大眼，身高不明。但他的嘴脸虽然有词，我确定他有提到游乐园、牧场、矿车这三个日文单字。但因为隔着影片，我听不清楚他全部在讲什么。如果网友想要知道的话，可以再拍一次，我能够帮你听听看。你们可以看到这个阶梯的地方，其实当时有不少网友也有发现这个点。不过其实这就蛮像一个人走过去而已，毕竟那个山坡下他没有住人，但是那边其实还是有住人的。他没有住人，但还是有住人。他没有住人，还是有住人。总之，我觉得那个不太像一个太恐怖的东西。那我上集的时候不是有跟大家说，我发现两个奇怪的点吗？你们可以看到，我和东东在召唤日本花的时候，遇到一个 deal， 跟一个很像笑声的东西。对这个。你说 ，Banana Rocky Radius， 我对不到焦，太黑了。那东西听起来真的是非常的奇怪。那我之前去吹筒录到女生的笑声，是说像我去笔仙录到脚步声、不知名的人的声音的时候，都很像有这种状态。但是好在我最近多买了三张记忆卡，没有那么快的删除，我就把那个档案从相机播放出来听。我发现一个很酷的事情，对。就是这一段，现在直接播放相机的画面给你们看。我对不到焦，太黑了，刚没照上桌。你们可以看到这个相机里面那个笑声，那是旁边摩托车的呼啸而过的声音。把它上传到电脑上面播出来听的时候，它就失真了。对，我有看了一下，其实跟你的记忆卡的好坏读写上去的完整度比较稍微失真一点点，所以这个日本娃娃上集的谜我们就顺利的解开了。虽然谜成功的解开了，不过我们跟这个娃娃的缘还不能断了。既然刚刚那封信的人他都说他可以帮我再听一次娃娃会要讲什么话，所以我想说不如我们这一次再用这个娃娃去做另外一个都市传说，看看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。那这个都市传说的名字就叫做愚蠢的晚餐。愚蠢的晚餐，它是源自于美国19世纪的大不列颠群岛以及美国西部，甚至是偏东一点的阿巴拉契以及奥扎克，那都非常盛行的这个仪式。而这个仪式当时其实是让年轻的女性能够看到自己未婚夫的样子。它的玩法非常的简单，你只需要找一个没有干扰的场地，废墟、空旷的工厂等等那种地方。那午夜十二点，每个人前面点起一支蜡烛，并且在仪式的中间点起一柱艾草，大家准备一份晚餐，一起吃完之后，据说就会看到你未来丈夫的身影。也因为当时这个仪式真的太流行，演变到后来，有的参与者比如说在镜子里面看到棺材，甚至是活的杀人犯等等一些奇怪的影像。撞见这些遭遇的人呢，他们都在不久后就死亡。甚至是命丧在那个恐怖杀人犯的手下。所以这个仪式到1950年之后就没什么人再去接触它。那我前天的时候呢，就是上网找了一个有名的废弃大饭店，去那边与我的两个朋友还有日本娃娃四个人一起挑战这个都市传说。但是当我们导航到那个废弃饭店的地址的时候，发现的确是一个废墟，但是跟网络上提供的照片根本完全不一样。这好像不是云霄大饭店，你们没有看到跟我们刚刚讲的不一样吗？对，不一样，跟照片上不一样。照片上去，你要走吗？你敢进去？不敢啊。走。这里还有。还有吗？还有路。从这里上。对。看，超酷的啊！不过也还好，反正它也是废墟，我们就在那边进行解读传说。我跟黑哥还有另外一个朋友在前面放蜡烛，日本娃娃呢坐在我们对面，他也在前面放了一根蜡烛，中间就烧着艾草。买了面包当成晚餐，我们就大家一起把它吃光。这个时候重点来了，进行这个都市传说的时候呢，原本不信邪的黑哥他说他听到两次脚步声，我另外一个朋友也有听到，那我就给你们看一下当时的话。然后点在自己的前面。我觉得前面一点。好。有感觉哦。有这个地方。干嘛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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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个线。就在我们现在结束的这个时候，说前面呢？对，我们去看一下，因为我是没有听到，我真的，是我们这边吗？就在后面。哎，该不会真的是我们送走他了吧？这种感觉，现在没有啊？有可能是叶子声音，可是我觉得不太正常的叶子声音。哎，那东如果这样你信吗？就 face 这样，刚才我们讲他头都对你了，你还想怎么？对，头都对你了，就是。干白痴，你们是吧？我们那时候有发现这个点，还是放娃娃的时候，他的头是面对外面的，但是最后那个娃娃的头却是面对的黑哥，所以我们觉得可能是我们记错了。但我现在回来看这个摄影机，我发现真的是蛮奇怪的。看鼠尾草洗一下，这么洗啊？嗯，鼠尾草要怎么洗？吹洗吧。看鼠尾草洗一下，这么洗啊？嗯，鼠尾草要怎么洗？吹洗吧。看鼠尾草洗一下，这么洗啊？嗯，鼠尾草要怎么洗？吹洗吧。你妈的剪刀，要磨掉，吹一下，把它磨掉。不要，能吹掉就吹掉，让我们看这样怎么做啊？各位，什么不去赶时间啦？今天这个都市传说呢，过完之后我们三个都没有什么不舒服的感觉。可有一个很好笑的点是，娃娃这个腿断掉了，但我觉得应该是我压到了。其他的部分呢，除了脚步声跟娃娃的那个头有点面对黑哥之外，就真的都还好了。没有什么太特别的，只是那个脚步声出现的感觉真的是很巧，刚好就是在我们结束仪式吹完蜡烛之后才出现的那种脚步声，很像我们要送离开的那种。你们两个刚刚讲的脚步声是真的很像人的、啊，嗯。你们觉得什么东西是树叶吗？还是应该是树叶吧，应该是树叶，只有这种可能的，没有另外一种可能。另外一种可能就出事了。不过刚刚头对着你，真的假的？我刚才是对，就是像十二点钟方向那样子啊。我不知道那个吗？回去看摄影机啊。我真的觉得挺酷的。他的头会移到黑哥那边呢，可能会有落山风。然后我觉得最奇怪的是，每次我做完这种有关于娃娃的肚子，我都不会成功。哎，不要看到傻 Yuri 啊！OK， 那我们今天影片到这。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的话，可以帮我订阅、分享、喜欢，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次见，拜。